今天的一期追星闻，我们当然要带您追的就是全球瞩目的 G 团体，今天中午在大阪开幕。当然，大家都聚焦美中两大强国元首到底如何过招。首先，第一招礼多人不怪。我们先来看一下开幕典礼上面啊，在今年有一张照片特别受到人家的瞩目，摄影镜头拍到了一张照片，来，你看看，这张红圈圈里面的美国总统川普跟沙烏地阿拉伯的王储穆罕默德这两个人握手，代表的什么意思呢？好，记不记得去年的 G 团体？在去年的 G 团体的时候呢，沙烏地阿拉伯的这一名王储呢，因为涉嫌呐、杀害自己国家的记者，因此有一些伦理上面的嫌疑，所以在去年的 G 团体上面没有人理他，但是今年两个人却在这张照片当中有握手的一个状况，这是今年的第一个看点。另外，今年的第二个看点呢，就是我们刚刚跟您说的美中两国的关系。您现在看到呢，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呢，他自己是主动走上了川普的前头，另外跟他握手，这在去年也是没有看过的一个画面。去年的画面，我们接下来来带您看一下。去年的时候呢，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旁边，南韩总统文在寅，所有人都在他的旁边，但是就是没有人要跟他讲话。当然，外界在揣测说，不跟他说话的原因呢，其实是因为啊，习近平通常呢在外交场合上面不太会使用英文，大部分的时间他还是愿意说中文的一个情况，所以搞得没有人愿意上去搭话。另外呢，刚跟你说这个沙国王储，就是刚跟你说有伦理上面的嫌疑，所以呢大家不愿意跟他讲话。但是在今年看得出来，川普对于中国大陆，另外还有沙烏地阿拉伯，都在态度上面有所改变。当然，除此之外呢，还有几大看点，还是要来带您看看。因为在两天一夜当中，这大国领袖到底谁能制衡谁，我们还是要来关心。从今天的行程开始，好，今天的主要行程呢，包含像是日美峰会、美俄峰会，另外还有中俄峰会。那先前川普呢造访日本，还记不记得安倍晋三对川普的照顾可谓是无微不至？这一回两个人要会面，当然除了要针对贸易的问题要继续来做谈判之外，另外还要厘清一件事情，尤其是日方非常想要了解的，就是川普想要退美日安保条约，好，到底会不会针对这些议题有所角力还有讨论呢？另外跟日本要谈的，当然还有包括像是北韩的紧张问题，现在专家预估可能会对这些列目来进行讨论。而另外呢，美国跟俄罗斯的会面啊，双方则是会针对有关于战略的问题啊，还有地区冲突的问题等等为重。那所谓的地区冲突呢，当然就包括像是叙利亚跟阿富汗，因为美国跟俄罗斯他们自己有各自拥护的一个政治党派，所以他们也会对这个东西来进行讨论。所以最后来看中俄峰会，这反倒就没有这么难理解了。因为中国大陆呢，看起来近期想要联合俄罗斯来对抗美国这件事情，几乎已经不是所谓的臆测消息。不过当然，这一回的峰会当中，美中峰会到底会不会让贸易战就此打住，或者是重新谈，又或者是会让美中贸易战更加升温？当然，这就是明天的重点。我们暂时没有办法跟你分析说到底会怎么走，所以我们要来看一下最近美中两个国家他们做了什么样的布局。我们先来看习近平好了，他的 G 团体之前呢也走访了俄罗斯。他走访俄罗斯呢，讨论的内容当然就是我们刚刚跟您说的，这中俄峰会就是希望能够联俄抗美。而且当时呢还率领了1000多名的团员。而在此之后呢，到中亚地区的塔吉克访问之后呢，最后就会面了北韩的金正恩。我们先前呢一期闹新闻也有不断的提醒大家，习近平所做造访北韩这件事情，就是要提醒全球说他还有北韩这张牌。这个举措无非就是在提醒川普。那川普方面又做了哪些努力呢？好，他先飞往日本，就是我们刚刚跟您说的安倍晋三对他照顾的无微不至。当时会面的情况你应该非常记忆犹新。安倍除了呢对他真的是只有我只在乎你这几个字来形容他之外呢，日本方还特别添购了105架的 F-35 来讨川普开心。之后走访西欧，到了英国，另外还有到法国会面了英国首相，另外还有法国总统马克宏，而且还跟马克宏一起来看诺曼底登陆。看起来想要在 G 团体之前先布局谈判筹码，但有没有直接针对美中彼此来做相关的谈判呢？恐怕不得而知。不过在此之前，美国总统川普他也做了几项行动，包含像是呢，他邀请了加拿大的总理杜鲁多先到这个 G 团体的会前会来参与。另外呢，他也派了这个国务卿庞佩奥先遣到印度去替后续的谈判来先行铺路。看得出来美方的布局似乎是比较全面的。而就在美中贸易战现在还飘渺不定之际，很多国家的产业纷纷转移到东南亚国家，甚至还有东协的时候，现在很多人呢都对于这个中国大陆的经济啊还有基础建设的往来都很多是在这个东协国家，另外还有东南国家里面。因此现在也有专家预测，东协很有可能会变成贸易角力的新战场。但是无论如何，就在这些大国在角力的同时，现在日本全国的维安单位可是绷紧神经，除了调派史上最大规模的警力进驻大阪之外，同时也动员了大批的特勤
维护与会元首政要的安全。各国政要一下车，穿着西装的便衣特勤立刻围了上去。大阪 G 团体峰会，日本特勤大举出动。为了保护元首政要，每次重要场合都能看到围绕在贵客身边的 SP 特勤。平常的训练更是马虎不得。训练开始。譬如碰到歹徒时，特勤不但得枪法准，还得抗拒害怕心理，不能蹲低躲子弹，反而得站得越高越好，要用身体当盾牌。対象者の防護も兼ねてやってますんで、体はなるべく低くしないで立てね、なるように大きく構えてます。不光随身保护要当盾牌，当贵宾驾车移动也得具备高超的驾驶技巧，能够灵活操作车辆，避免可疑车辆趁机发动攻击。貴賓車が曲がる際には外側に回り込み、不審な車両の突入を防ぐように動きます。G 团体期间，除了特勤提高维安层级，日本全国也绷紧神经。除了大阪市内，几乎所有高速公路都停止通行，甚至学校也被迫停课。保育園にお休みの協力を言われて、休み今日出したお休みしました。交通运输受阻，大阪高档餐厅进不了新鲜食材，只得暂时改卖豆皮乌龙面。就是远在东北的山形车站，置物柜也不能寄放物品，民众大呼不可思议。で、こんなとこまでですか？只不过，就算日本国内防范再严密，还是挡不了来自外部的危害。巴西总统参加G团体，空军人员竟然大喇喇，趁机用专机运毒，想把39公斤的骨科碱携带出境，没想到还是在西班牙被逮，真的丢脸丢到国外。三立新闻为您报道。这位G团体还有一件重要的事情，就是美国总统川普的2020连任之路。现在专家就是预测了，其实川普比习近平还要急得见上一面。为什么呢？我们先看贸易战对美国的影响，这其实我们先前有不断的来跟您分析。有美国的专家就也预估了，这可能会让美国呢减少900万个职缺这样之多。而这就和川普在2016年的政见背道而驰了，因为当时川普不是希望呢能够提供给美国民众更多的一个工作机会嘛？那如果呢我们把加征关税这样子的一个影响直接加到美国的商品上面，我们直接帮您换算。好，现在美国人如果这个关税一加下去，每一年要多花44亿美元来买衣服，花25亿元来买鞋子，16亿元来买他们的家具。另外呢，还有一名书商最近在听证会上面透露了，因为过去啊，中国大陆是全球圣经最大的印制国，因此呢，美国有很多的圣经都是从中国来进口。那如果说关税的成本上涨的话，可能会让教堂呢帮忙添购圣经的状况会比现在还来得少，因此也引发民怨。好，2016年到底能不能胜选呢？其实先前呢，重点都在于的，包含像是俄亥俄州很多的关键摇摆州，最后都倒向川普。所以美国总统川普在上一次的美国总统大选，虽然总票数来说并不是非常之多，但是最后还是赢得了大选。但是这一回，在这些贸易战的影响之下，到底还能不能让他有2016年这样子的幸运呢？或许我们也只能继续看下去了。那与此同时，川普到底愿不愿意在美中贸易战上面有所让步？我们从美国的参议院昨天通过国防授权法来看看他们对于台湾军售案的支持，并且让美国军舰继续通过台湾海峡。但是在同一时间，他们也对华为再度开刀。习近平、川普一前一后抵达日本参加 G20， 但在29号川习会前都不放弃，继续压制对手。The 60-vote threshold having been achieved, the bill as amended is passed. 美国参议院27号以86票赞成、8票反对通过国防授权法，不仅支持对台军售，还将继续让美国军舰通过台海。川普平踩中国底线，就是要在贸易战取得更多筹码。贸易战没有赢家。最终损害的会是美国企业和消费者的利益。中国呛下表面力道不减，但北京提出的3项谈判条件，包括取消对华为的禁令、取消惩罚性关税、取消过多对美采购，样样都像在恳求华府手下留情。我们这个有跟美国、欧洲和其他地区的公司探讨专利许可的。被盯得满头包的华为最近又在专利权上踢到铁板，美国打算通过法案让华为在美国的专利通通无效。中国人不信邪不怕压，从来不吃这一套。对外界扬言不怕威胁，但中国从政治、经济到人权处处是弱点，上了谈判桌不要落得全盘皆输，已经要偷笑。三立新闻报道。